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受经，诸位大德比丘，诸位居士同修，请宣开经本。好，请看经文。二十世尊，足根月余，姿色清净，光颜巍巍。尊者阿难，成佛圣旨，即从坐起。天胆右肩，常会合掌而白佛言：今日世尊足根越狱，姿色清净，光颜巍巍，如明镜镜，隐畅表里，威容显耀，超绝无量，未尝沾睹殊妙如亲，为然大圣，我心念念：今日世尊助奇特之法，今日世雄助诸佛所助，今日世言助导师之行，今日世音助最圣之道，今日天尊行如来之德，去来现在佛佛相念，得我今佛念诸佛音，何故威神光光来耳？于是世尊告阿难曰：云何阿难，诸天教汝来问佛音，自以慧见未闻问威严乎？阿难白佛：无有诸天来教我者，自以属现问思义耳。好，先看这个。这还是序分里面的这个发起序啊，就是这部无量寿经啊特别发起的一个因缘啊。这个因缘是以阿难尊者起问啊提请来作为一个发起的啊。这个尔时就是当时释迦牟尼佛与灵鹫山声闻菩萨人天大众云集的那个时候啊，这个释迦牟尼佛六根显出了无限欢喜的表情，这就是佛观察与会的大众能够信受单合净土一法啊，也就是表明众生成佛的机缘成熟啊，唱佛本怀，所以六根非常喜悦的表情啊，这种喜悦表现他的姿态，他的光色也都非常的清净啊。这个光是巍巍啊，表明他高大啊，盛大志向。颜就是颜容也显得非常的高大啊。那有的经典和在这种光颜巍巍当中啊，就会说有九色的光，还能显出他方的刹土啊，这样的一个类象
啊，就是这个法会上开始释迦牟尼佛见的这个瑞相。好，这个瑞相一来，尊者阿难成佛圣子，大家注意了，这个有一个成佛圣子，就是阿难尊者的祈请都有说释迦牟尼佛的加持力在里面。如果没有这种加持力，他还是莫名其妙，还产生不了祈请之心啊。这就像观经，当释迦牟尼佛光台现出十方净土的时候，也是释迦牟尼佛敏加来令韦提希夫人选择西方极乐世界。所以选择西方极乐世界作为标心往生之处，也是释迦牟尼佛的加持啊。那么这个无量寿经的发起因缘，也是得佛加持的一种产物啊。实际上这也是一部无问自说的经典，本质上是这样啊。好，阿难尊者得佛的加持之后啊，圣子就是大圣的这种意志，他领略了，这领略是以这种意念咯光来传达出来的啊。好，马上他就从座位上站起来啊，这个有一个恭敬的礼仪啊，偏袒右肩，长跪合掌啊，禀白佛陀啊，就说今日啊，世尊啊，世尊为一切世间天人所尊重的啊，佛陀的另外一个称号啊。今日世尊六根这样的喜悦啊，知识如是的清净啊，光色和容颜是这样的啊，盛大啊，全身的光色就像明亮的镜子那样清净啊。这个光叫隐畅表里啊，就是这个隐畅，就是光能够畅达到它的表层，这就是隐畅表啊，畅表。那同时这个光还能映到它的里面去啊，这个表和里都有着光的互相的辉映啊。这个容貌显出这种威德啊，威容啊，佛不仅仅是慈悲，还有威德啊。这个威和慈一定要相互而用，光有慈没有威啊，你只有身受没有折服，还是做不了众生啊。所以一定要用威德来折啊，折服众生，用慈悲来摄受众生，这两者才能够产生度化众生的作用。所以这个释迦牟尼佛显出那种威德的容貌是这样的啊，显彰光耀啊，这个超绝无量啊，对无量诸佛的威容显耀都有超绝之处啊，不比寻常的啊。是吧，阿难尊者就自己说，我是从来没有睹见过佛现出这样殊胜妙好的啊容颜。那现出这样的瑞相，一定是有大事因缘的啊。所以阿难尊者说，由是啊，我心里就在啊心念啊，我就在思维这个事情。思维这个事情，下面这个有五句话是非常重要的，说明这个释迦牟尼佛讲无量寿经，他自身的德能和他所住的利益众生的法，是那样的真实慈悲啊。那么这个阿难尊者是也是成佛圣子，得佛的加批，他能领略这样的放光现瑞其中的一些信息啊。
那第一个，今日世尊住其特之法，那肯定我心里想，一定住在一个奇特之法上。这个奇特之法就是净土之法，虽然波难尊者没有说出来，那么用信愿持名感成佛的横超净土，大业往生，快速成佛，这就是最奇妙、最殊特之法，仰靠他力解决生死轮回问题，圆成佛果问题，啊，不由通途之法，啊，这是住在奇特之法。今日世行住诸佛所住，啊，今日世雄，就世间最雄猛者，啊，我们讲大雄，啊，他住在一切诸佛所住的境界上，这境界上就是涅槃实相上，啊，就是即将要宣说的这个法，净土之法，是从实相的这个性德里面生起来的实相，啊，今日是演述导师之行，啊，这个佛为一切世间作眼，啊，引导众生具有正知正见，啊，这个是眼就表明佛有无眼圆明的智慧德能，才堪能为轮转的众生做大导师，引领啊这个三界六道迷惑的众生出离显道，啊，这就是净土一法，就是佛无眼圆明选择的引导我们出离轮回的导师之行。啊，今日是因住最正之道，啊，是因也就是对佛的德能的赞叹，是一切世间最为因，就是因圣罗，啊，这个最正之道就是透过这么一个通道，这个门可以得到最正的、最为殊胜的果，啊，就是大乘涅槃之果，透过这个净土法门可以得到这最正之道。第五句，今日世尊行如来之德，啊，今日天尊，啊，天尊这就指如来的第一天的啊这样称呼。那今天佛住在这样的一个内相上，一定是行如来之德，啊，住在真如啊道上，来示现成道。善巧方便的教化众生，啊，所以如来一定要速速的来这个轮转的世间度化众生，啊，示现八相成道，这就行如来之德。那么这样的对象啊，阿难尊者又深入思维，那肯定是过去现在未来佛佛相念，一切诸佛都在念，就是三世诸佛都在加持的产物，啊，否则不会现出那个超绝无量的这样的一个庄严巍巍的对象，啊，所以就用一种反问的口气来询问德无坚佛。德无坚佛就是指释迦牟尼佛所示及的啊这样的一个佛，念诸佛音，啊，念过去现在未来三世诸佛音，啊，那么是佛佛相念呢，于是是释迦佛念三世诸佛，三世诸佛也在念释迦佛，当释迦佛在要讲净土法门的时候，十方无量无边的诸佛都要给予加持的，啊，这诸佛里面当然更含摄着阿弥陀佛。当释迦牟尼佛讲净土法门的时候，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也同样欢喜的加批，
啊，也尊你为啊十方三世诸佛佛佛下念，才会有这样的威德神通至圣的光明，像这样，否则怎么会可能有这样的内相呢？啊，这就是由他显示的这个相的果来推他的因。啊，好，那么这样的一个祈请是不是一般人做得到的？啊，所以释迦牟尼佛听到阿难尊者这段话之后，就审问的口就问他，云何阿难？哎，你能问出这些话，是你是诸天来教你问的呢，还是你自己的智慧的知见能够领悟到这个程度来问威严夫？啊，威严就是指佛了啊，现出的这种威德光严啊，这就来探寻一下啊。这种探寻实践包含着释迦佛对他这个问的一种肯定。哎，你问的这么到位，这么精深，是你的水平吗？如果不是你的水平，是谁教你的？是不是诸天教你来问的？啊，那诸天他的智慧程度啊会更高一些，甚至诸天也有很多啊这个地藏菩萨在那里示现啊，这就是高水平的这样的众生，是不是来这个教他来问的？啊，阿难尊者当然他不会打妄语了，他就如实的禀白，没有诸天来教我，啊，是我啊以自己所见、所思念、所思维来问出这样的意思。啊，但实际上这个时候他问出这个就已经有佛地的加批，敏加他自己并没有意识到。啊，好，佛释迦牟尼佛就顺应这个就赞叹，善哉，说呢？哎，问师爷，这还没念啊。好，我们请看下面啊，念段经文。佛言：善哉，阿难，所问甚快，发生智慧，真妙辩才，明念众生，问思会意。如来以无尽大悲惊哀三界，所以出信于斯，光阐道教，于整济群盟，会于真实之地。无量一劫难值难见，幽灵瑞花，时时乃处。今所问责，多属饶益，开化一切诸天人民。阿难当知，如来正觉，其智难量，多属导欲，慧见无碍，无能恶觉，以一餐之力，能助寿命一百千劫，无数无量，不过于此。足根约于不宜回审，知识不变，光言无益，所以者何？如来定慧就畅无极，于一切法而得自在。阿难谛听，今为汝说，对曰：唯然，愿要欲闻。好，释迦牟尼佛就赞叹：善哉阿难，就是你这一问真是问得很好。善就是肯定赞成的语气啊，哉就是一个语助啊，语助词啊。你所问的甚快啊，甚快，这个快就是你所问的跟佛的意思非常相应啊，
就像一个成孝之子，知道他父母要想什么，提前就把他这个准备好了啊。这一问问得非常的及时，这一问问得非常的当机啊，所以就赞叹你这所问的这个问题真是太好了，甚快啊，这个能够善问的就是报佛恩的最好的方式啊。你这一问啊，能够发起甚深的智慧，你能把这个佛的那种五德住在五种状态当中的这种利他的德性能够说出来，这说明你有真正奇妙的辩才啊！就你能一问，首先你是有智慧的人，有眼光的人啊，同时你这一问是具有慈悲心的表现，是由你不是为自己问，你是悲悯意念一切苦难的众生啊。你的问这目的是想问出一个对一切苦难众生有大饶益的法门啊，所以你这种这一问充满着慈悲，充满着智慧，才能够把这样的一个深浅的这种出世大法的圆顿的智慧的大义给他问出来啊。这就好像这种种子，这个法门的种子是沉淀在很深很深的地方，哎，你这一问竟能把这个种子给它浮上了表面了啊。那你这一问把这个像勾玄判泽，把这个给它引发出来，这可是甚深的智慧，深妙辩才，极深的悲悯众生的心才能做得到这一点。也正因为你有这样的一个心，才能感得诸佛对你的加批，哎，这两者的整合，你才问出这样的慧意啊。慧意就不是一般世间学问的那个意思了，逻辑思维里面的那个波若的啊，智慧的啊，这样的一个义理。好，那这个义理实际上跟诸佛示现在世间的大事因缘紧密联系在一起的啊。所以紧接着就讲如来，诸佛如来以他无有穷尽的大悲心啊，今来就是怜悯三界一切苦难的众生。他为什么要不断的出现在这个世间，世间八相成道，就是不忍三界众生的苦故，要拯救这些众生故。但拯救的方式就要光阐道教啊，佛说法都要放光，光代表法音，来阐释啊大乘的教法啊，阐释这些大乘的道教，其根本目的就是拯救嫉妒那些群蒙啊。蒙就是这个萌芽状态，有佛的种子，但是他没有显发出来，要透过讲经说法把这个菩提种子引发出来啊。但是群蒙还没显发他的这个佛性的时候，他都是迷惑颠倒，在三界六道头出头没的，所以要拯救这些头出头没的众生。拯救他们到哪去啊？会以真实之力，真实之力不是人天福报，不是声闻缘觉的这种利益，而是圆成大乘的佛果才叫真实之力啊。那么这个诸佛如来他来到这个世间，就是唯一的一桩事情，与拯救群蒙会以真实之力，以光阐道教的方式显发出来
啊，达到这个目标啊，所以一代十教五十说法哟，那这种佛道这个世间世界立整具全蒙这桩事情，它也是百千万劫难遭遇的，无量劫以来难以直遇到佛事出现，难以见到佛陀啊，就好像幽昙花、林内花呀，啊，这个只开花不结果，只有佛示现成道的时候才结果，如林内花，啊，非常罕见的才出来，就像佛示现在这世间一样的难，啊，这就要让愚慧的大众知道这个佛出世很难，要生稀有难遭之想，要生大恭敬可仰之心，他这种心升起来了，就能得到闻法的利益啊。啊，那这段都是要让愚慧的大众生发这个信心的，对佛要产生信心啊，因为佛是要说一个真实之力之法，真实之力之法是男性之法，男性之法你跟他讲很多道理他还很难相信，那怎么办呢？就对于佛的相信来产生信心啊，所以佛要自己赞叹自己的功德，不是说佛有虚荣心，佛要这个要知名度，佛是要通过对自己功德智慧的赞叹，让众生对佛产生信心，于是对佛说的话产生信心，若是在行动上就能得到这个啊真实之地啊，所以佛说你不要我在这里示现，那是难之难见的，像昙花一现的，你们要生稀有难遭之想啊。那阿难尊者所问的这个问题啊，就会引发啊如来的一个应对，就是会和盘托出念佛往生一法，这一法一旦显示出来之后，就会平等的广泛的饶于无量的众生，就能使一切诸天人民得到这个法门的这种启发教化啊，九法界众生就由于这个法门能够了脱分段生死和变异生死两种苦难啊。好，所以我们这也就把净土法门的一个特点告诉我们，多数饶益，三根普披，立顿全收，开化一切众生啊。啊，佛又非常慈悲地告诉阿难啊，实际上阿难尊者是我们一切众生的代表当机者，告诉阿难就是告诉一切有缘啊听到这个经典的众生，无论是在当时在场的还是未来啊一教见这个经典的人，我们都要把阿难当之，要把自己摆进去，他是我们代表，也就是我们每一个众生都要当之，应当要了解如来的正觉啊，如来成就无上正等正觉啊，这种旗帜难量所证得的一切种子之深广，是我们凡夫众生没有办法去测量的啊，也就是说佛是无所不知无所不见的，佛是什么都知道的啊。上次有个信众来问我，他说佛难道一切都知道吗？三千年的佛会知道现在的电脑吗？啊，我说如果佛连现在的电脑都不知道，他能成为佛吗？啊，佛是无量劫以
以后哪个时辰下上雨，这个雨有多少雨滴，这个一个雨滴有多少微生虫都知道。你区区的一个电脑的发明难道不知道吗？啊，所以很多人对博士一些组织者还是深表怀疑的。啊，佛陀在世的很多外道佛陀们就很怀疑。啊，因为佛的这个四无畏说其中就有一个就是啊了解一切是一切智人啊无畏说。但很多啊外道佛罗门他就不相信。不相信他们常常就会证明啊采取种种的方式来证明啊比如我们从大都镇看的一个外道哎佛坐在一个大的森林里面。这个佛罗门就想他这个说这个趋谈说他什么都知道，我怎么考勘验他什么都知道。哎，他就过去问一个问题，他说啊趋谈，你说说这个这一片森林里面有多少树叶啊。佛当下反应啊，不需要计算，当下反应说这个数字，说这个数字他也会懵的，我他也数数过一大片树林，那他怎么他数也数不过来。哎，但是他也有他的聪明。哎，他就躲到一个更远的僻静地方，就用篮子摘了一篮子树叶下来。哎，第二次再问，但是我再问这个有多少树叶，证明佛又说了一个数字。好，那这个他就好看见了啊，他把摘下的篮子的树叶他可以数嘛，把摘下的树叶跟这个第二次树叶一相加，是不是跟前面的数字相等啊？啊，如果相等，他就说明是讲对了。哎，这一加还真的相等，啊，他也就不得不相信佛是一切智。啊，佛是住在实相的这样的境界当中，就像一面大圆镜子。所以你看《金刚经》讲一切众生的念头，佛都知道。啊，无量无边的众生打什么念头，而且这个念头非常迅猛，生住意念非常快，哎，佛都知道。你说知道一个众生念头都很难，知道所有众生念头，你说说这是什么智慧啊？这就是奇智难了哦。啊，所以他能成为一个无上士啊，调御丈夫，由于智慧太深广了啊，这个四种智慧哦啊，他都具足哦啊，转八字为四智了啊，哎，就能够这个导于一切众生，哎，会见无碍。大家要注意，这个佛的一些种子，他所开显的佛的无眼的智慧，是见法界的一切事理因果没有障碍的。啊，无论是高山啊，这个铁围山，都挡不住佛的眼光。无论一切众生的业障，挡不过佛的一切参透力，没有能够阻挡住佛的智慧之见。哎，这一点对我们很重要。那西方极乐世界距离，他要介绍距离我们十万亿佛刹之遥远的西方极乐世界，你问我们凡夫，我们一概都不知道啊！啊，我们的肉眼能看多远的地方啊？登到高山看，也无非看到很遥远的地方画了一个圆圈而已，看不了很远。但释迦牟尼佛他的慧见无碍，他就限量可以看到十万亿佛刹之遥远的西方极乐世界的全体的景象。不仅是十万亿佛刹遥远的地方，无量无边的佛刹的刹图，他都能够看得到。哎，这样我们了解的佛是慧见无碍，清凉限量清净，我们对他说的话才有信心啊。那如果你问一个凡夫，他是肉眼他自己都看不得多远，你问他这个极乐世界的事情，就好像你问一个井底之蛙问大海的情况一样，他不了解啊。
哎，相信这一点对下面的男性的内容产生信心是很有重要的。所以佛说这些东西不是凭空说出的，不是讲多余的话，是为下面讲的男性之法让众生产生信心做一个很好的铺垫。虽然男性，但是我是看到了的啊，我对你们有慈悲的啊，我是证到了涅槃的常乐无尽德能的啊，所以下面进一步赞叹自己的德能，以一餐之力能度寿命一百千劫，就是寿命哦，他就吃一顿饭的这样的这个力量，再不吃第二顿了，就能够活一百千劫的寿命。我们吃一顿饭只是维持四个小时啊，最多扛一扛，扛个七天啊啊，但是佛一餐之力能度寿命这么长时间，这说明他证到了涅槃的长德，寿命是长的一种表现啊。那不，下面进一步还不仅一百千劫，是无数无量的劫啊，是不可用数字和比喻式表达的劫。那你说这一餐之力所能住持的这种寿命的长的德能啊，那既然他一餐之内能住这么长的无量无数劫的寿命，那么对成佛以来已经十劫的这样的一个小的时空态的事情，他知道就很正常嘛啊。如果说他的寿命短，他要知道很他寿命只有一百岁，知道这个想知道一万年以前的事情都是有困难的啊。如果他寿命本身就是无量无边劫，知道十万岁一百万岁的寿命，那是小差一点的。他也告诉啊我们这样的一个这个永恒的时间里面所发生的一些事情他知道啊。前面讲的慧见无碍是无量空间里面所产生的刹土，它能够关键没有障碍啊，也就是时空里面发生的事情佛都知道啊。那么在这个一餐之力当中住这么长的寿命，而且六根愉悦不予毁损，就是说还是显得身体非常强壮啊，不是说由于没有吃饭哎就饿得慌，就身心憔悴，就瘦骨嶙峋，还不是这样。他一餐之力还能够非常身体非常丰满，营养状态非常好啊啊，姿色还不变啊，他的姿容他的光色没有任何的变化啊。那这样的一些德能为什么能够产生，叫所以者何啊。那下面就谈到这个佛的究竟的德能，就是定慧，如来定慧，他正切入到诸法的极定的体性啊，他能够升起无量光的智慧，所以极照就能够就近畅达无有极限的法界的一切事理因果现象，一切的奥障，一切的密水，他都了解，就畅悟啊，于一切法而得自在。佛是得大自在的人。我们讲一切法得自在，一般是讲色法、心法，他都能够心能转悟啊。心能转悟就是如来的德能啊，于是他就能获得广大无碍的辩才啊。他教化众生也得到大自在，只要众生一成熟，佛能够不失时机的去予以教化啊，能够对所有的世界啊能够有
影响力，能够震动无量无边的世界，能够把这个插图断取三千大千世界的一个片段，能够抛掷到无量无边的地方去。而这个插图，这个地球上众生被抛到很远的星球上去，他还不知不觉。啊，佛有种种的大的威势力量，能够在秽土能够变现为净土，能够依法具足一切法，啊，能够随心六道，啊，能够遍往一切地方去，分身散影，啊，能够六根复用，啊，能够在一毛孔当中容纳无量无边的佛刹，啊，等等，这些都是佛的大自在的功德。所以我们了解释迦牟尼佛是于一切法而得自在者的话，所以就对他所讲的法，对他所承诺的这种啊，准记我们的这种承诺，我们就不能有一丝的怀疑。如果对一个没有得大自在的这些菩萨，我们存怀疑还情有可原，对佛明确告诉我对一切法而得自在，包括我们净土法门说，你临命终时，只要你有愿往生心，无论你病得怎么样，无论你如何死亡的状态，由于佛是得一切自在者，他都有能力来拯救我们。如果他这种能力没有的话，说明他得大一切法而得自在，他就不能去说这句话，还不够这个格。他能够说出这话，说明他就有种种善解方便，有大的威神力量，一定能解决我们往生的障碍。现在很多人对往生障碍还心存疑虑，甚至说我冤亲债主很多，一定要冤亲债主解决了才能往生。那你说，难道阿弥陀佛临命终时不能解决你冤亲债主问题吗？啊，你冤亲债主没有解决，阿弥陀佛也没有办法，哦，我救不了你，你冤亲债主还有。所以我们一定这些东西，这些释迦牟尼佛具足的这些德能，阿弥陀佛也同样具足。所以这个释迦牟尼佛就说，何难谛听哦，你要认真的听闻，我现在要开始跟你庄严的宣说，这是一个大事因缘呢，啊，不是随便都能说出来的，啊，这是等待了佛等待了多长时间，忽然碰到了遇到的这么因缘，佛是这么无限欢喜啊，啊，所以今为汝说，太不容易了啊！等待了多少劫，佛终于许可，我现在可以跟你说这个啊，这个多说饶益，开化一切众生之法呀！啊，那么阿难尊者听到佛的这番话也非常的庄重哦，巍然，啊，巍表明这个佛说的是真实的，啊，这个这里面得大殊胜的利益，啊，就在这个场景当中能得到，巍然，所以我非常愿意号要来听闻这个法。好，那么这就是我们续分的发起序，也就是把这个啊《无量寿经》净土法门教法的缘起做了一个介绍，啊，这个里面含义深广，啊，缘起非常殊特，啊，这个也足以无问自说的这个本质范畴。好，请看下面，
佛告阿难，乃往过去久远，无量不可思议无央数劫，定光如来心出于世，教化度脱无量众生，皆令得道，乃取灭度。次有如来名月光圆，次名月光，次名旃檀香，次名善山王，次名须弥天官，次名须弥等药，次名月色，次名正念，次名离垢，次名无浊，次名龙天，次名夜光，次名安宁顶，次名不动地，次名琉璃妙花，次名琉璃金色，次名金藏，次名炎光，次名炎根，次名地种，次名月相，次名日阴，次名解脱花，次名庄严光明，次名海觉神通，次名水光，次名大香，次名离尘垢，次名舍厌意，次名宝岩，次名妙顶，次名有力，次名功德慈慧，次名地日月光，次名日月琉璃光，次名无上琉璃光，次名最上首，次名菩提花，次名月明，次名日光，次名花色王，次名水月光，次名图痴明，次名度盖行，次名净性，次名善续，次名威神，次名法会，次名鸾音，次名狮子音，次名龙音，次名处世。如此诸佛皆悉已过，次有二十次以佛名四自在王，如来应供等正觉临行足善事世间也。无上士调御丈夫天人师佛世尊，时有国王闻佛说法，心怀悦意，寻发无上正真道义，弃国捐王，行作沙门，号曰法藏，高才勇德，于是超逸，依四自在王所其手佛足右老三杂常会合掌以送赞曰。好，先看这个，从这下面开始就是正中分。正中分分为四大结构段，第一是详细陈说这个阿弥陀佛的誓愿，净土庄严，令生信乐啊。第二是正念开示啊，发愿修行，令知修正。第三是标取五浊恶世的痛苦，令生厌离。第四是极乐弥陀现前真性啊，这四个结构串啊。正中分的意思，在前面发起序啊，表述如来不可思议的慈悲智慧之后，便正式的向阿难述说。这述说首先是一种追溯往古的一个情景啊，做一种历史性的一种纵向的探究，来接上无量时间流里面在我们这个娑婆世界所发生的一个事情啊。前面讲到这桩事情也是啊，如来他有慧见无碍，他能知道过去现在未来之事，这些也都是如来在当下限量清净的境界，不是他从别的地方历史书里面学来的，是佛限量清净的告诉我啊。这个过去久远，这是指过去态，过去劫非常久远无量，这种久远的结束
是无量不可思议无央数尽。啊，那这个时间就推得非常啊往古的过去了，不是我们用多少年多少光年所能够啊表述的啊。好，好，所以这个下面文三世佛就跟这个如来定慧救畅无极做了一个呼应啊。为什么前面要铺垫这些如来的功德？如来定慧救畅无极知道所有，哎，才下面就开始谈说这个事情。那这么多古佛示现啊，这个首先提出的是定光如来。定光如来一般会理解为燃灯佛，是释迦牟尼佛的受记，但到底是哪一尊的受记佛，他到底在什么时间态，也或者说定光佛也有不同的啊，不同的佛具有同一种名称啊，都有可能啊。啊，那提出定光佛，我们就全且把它作为释迦牟尼佛的受记师的法，听教师的法。那么这样，它就跟净土法门就有一个更为密切的关联。啊，前一尊佛是定光如来作为释迦牟尼佛的受记师，最后追溯的四自在王如来是阿弥陀佛的听教师。啊。那定光如来在这里就是啊，在这里一般是很遥远的定光如来向下算，但这个五十三尊古佛在五种圆云本当中数量不一，有的是三十二尊，有的三十六尊，就是往前推的话啊，是吧？定光如来出现在这个世间，示现八相成道啊，教化了无量的众生。教化众生，都让他们得到了出离轮回的三乘的道果，啊，以有缘的都得到拯救，没有缘的也种下得救的因缘，才取灭度。啊，那定光如来灭度之后，下一尊佛就是光远如来，光远如来也像定光如来一样出现于是这个讲经说法度脱无量众生，在啊灭度取灭度，那么下一尊就是月光如来啊，下一尊就是旃檀香如来啊，这些佛的名号啊，或者是以他的德能建立名号，或者是以他的愿力自现名号，或者是他教学手段教学宗旨建立名号，它各有不一啊。那么这些如来的名称，大家也常常欣喜熏习一下啊。这些如来都是跟净土法门啊是有关联的啊。好，这样我们就看到啊，这个最后一尊就是四名处士啊。这些处士呢？处世如来也是像定光如来一样示现八相成道，教化众生来取灭度啊。那这五十三尊古佛次第的都已经过去了啊，啊，过去了，现在正面要述说的一尊佛就是四自在王佛，也就是在无量久远的，在五十三尊佛啊的前面，有一尊更古老的佛，古佛四自在王啊。那这层名称，你看它也是与一切法得自在咯啊，四就是世间啊，世间自在得到了大自在，而且不是一般的自在，是一切自在当中最自在，就叫王。是自在王啊，
它也具有如来的无量功德，这功德常常用十种称号来表达啊，这表达一般就是啊如来啊，如来成如实道而成正觉啊，应供就是他的德能堪受一切众生供养，等正觉啊，就是具足了达法界四理因果的智慧啊，等正觉。明行足，这个名有的解释为三明啊，续命明、天眼明、漏际明啊，有的解释为是智慧啊，行就是他的福德啊，福德智慧具足圆满啊，明行足。善事啊，善事就是他证到了大自在的一个表现，能够自在出入啊生死的境界，能够自在的进入涅槃的境界啊，就善事。世间解啊，就是了解世间的啊和处世间一切的学问因果啊。无上士就是在这世间世现没有比他更有啊智慧的，断一切烦恼习气所证的功德智慧涅槃，没有人超胜，就叫无上士啊。调于丈夫啊，调丈夫就是他有大丈夫气概，能够调于自己的心，也能调于那些刚强难化的众生啊，善巧调于遇到一些众生，调于丈夫。天人师啊，堪为一切天人做大导师啊。佛啊，就是佛是觉察的意思，觉悟的意思啊，能够觉察自己的一切念头、一切烦恼，能够从无明大梦里面朗然醒过来，这就是佛啊。我们现在没有智慧，不能觉悟，还是在无明的大梦里面，还在颠颠倒倒，哎呀，还在人我是非，还在这个起惑造业啊，真是有时候啊，深深惭愧哦啊。再最后是世尊，堪德能哦，堪受一切世间所尊仰的觉者啊。那么我们看到如来的这十种德号，实际上我们不要高吹甚信哦。不要以为只有佛才具有的，实际上我们一切众生当下这一见而一念本来具足的性德，但佛只是他通过修德把它测证了，他能得到限量的啊享用了、受用了。我们现在深深的鼓摸在我们的分别执着烦恼里面，得不到这样的一个体验啊。那么这个四自在王就具有的这十种称号所统摄的无量功德。好，无量功德之后，他就有大慈悲心、大善巧方便，为救度一切众生来实施种种的这种教化，所以他就大开法眼喽，大竖法槽喽啊，他就能够德能感召大国王来到他座下来听法。好，所以这个大国王闻到四自在王佛讲经说法，当下哦就心怀悦意，心里非常畅亮。这个心怀悦意不是他五欲享受的快乐，而是他的法喜现前了啊，心开意解了啊，就大彻大悟，马上他就发了大菩提心，发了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了。这个不简单呢，听了一做法就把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发出来了，上求佛道下求众生。当这个心一旦发起来之后，他就对这个世间的国王的地位，对这个国王所享受的这个五欲，就马上就把它看空、看透，他的这种幻化苦难的
无常的本质啊，毅然决然的去走向了他生命真实的啊一条求道的道路，就弃国捐王，把这个国土不要了，国王也不要了啊，行作沙弥啊，号曰法藏，他的法号就叫法藏啊。由于他是大国王的身份出家，心量广大啊，德性高超，这个才能哦，这个卓异，而且意志力勇猛啊，智慧这种哲就是哲学的智慧，哲就是明呢、啊，明哲，哎，这些都跟世间人不是同一等面的，都超胜一切世间人啊，所以啊，常常会说他是啊这个智慧第一。德能第一，修行第一，意志第一啊，精进第一，这些啊。好，这位法藏比丘出家之后，当然他就是世自在王佛的一位弟子了啊。出家不久，他就有一天到世自在王佛如来所住的地方啊，向佛祖洗手顶礼啊，在右绕三匝啊，这是一些弟子对师长的啊仪规啊，常跪合掌啊，右绕三匝之后跪在那里合掌啊，表明他一心专注恭敬啊，来诉说着下面的寄送，来赞叹世自在王佛的功德以及他自己的愿心啊。那么这个寄送就表达法藏比丘出家修行最初证悟的一个心得报告。